不曾怀疑，不曾忘却，信念魔力能愈发锋锐，因你与我并肩而立，刺破黑暗的黎明之间，苍穹下闪耀的星光，渺小但终会强大，滚烫的烈火与青春灼烧了整个天宇，不曾逃避，不曾畏惧，梦在胸中熠熠生辉，因你坚定的一个眼神，诸天万界也一望无前。不曾逃避，不曾畏惧，梦在胸中熠熠生辉，因你坚定的一个眼神，诸天万界也一望无前。不曾怀疑，不曾忘却，信念魔力的愈发锋锐，因你与我并肩而立，刺破黑暗的黎明之间，苍穹下铭记的信念于黑暗之下，振翅翱翔九天之上，傲视着天地苍茫。不曾逃避，不曾畏惧，梦在胸中熠熠生辉，因你坚定的一个眼神，话说神州浩土，万物有灵，随着岁月迁徙，大地孕育出种种精灵，人类与精灵杂然而居千万年，直到300年前，一头邪恶的黑龙精灵诞生。黑龙自封万灵帝尊，意图统治精灵，独占神州。正值危难之际，一个绝强的御灵师显示。御灵师以自身寿元为代价，封印了万灵帝尊和12魔将，神州浩土从此恢复平静。别跑，前面偷钱的，别跑。老夫游方至此，就凭一张嘴讨个生活，请大家捧捧场，捧捧场。这回一碗肉丝面跑不掉了。拜托各位，拜托各位，要吃饭的吗？讲的什么呀？还想要钱，有毛病。就是，胖胖从没听说过御灵师。你就是个骗子，我们要听皇上跟娘娘的故事。哎呀，史大林又得罪了赌房的蛇哥，要为灵帝恐怖为异兽了。走，去看看。怎么会有这么强的灵气波动？怎么会在这儿？
我追着那个偷钱的到巷口，然后出去，一定要好好教训他们。城外的古墓从来没人能活着出去，你这个润州城小大侠基本没戏了。老铁，来来来，赶紧帮我解开。为啥呀？我是你的御灵师啊。哼，我倒了八辈子霉才跟你签订灵契，总是自以为是的伸张正义，呸，却连自己的精灵都保护不了。你还有脸说每次遇到危险你就逃？这次差点被人打死。死了正好，我可以找个新主人。死耗子，你说什么？小大侠，你真的以为我想跟着你？看看你干的事儿，张锁匠好心给人开锁，你不由分说的打了一顿，说人偷盗。我不知道。姓蛇的收摊位费，你跟他们斗了一个月，他们还是收了李剃头的摊位费，而且还多收了。你知道城西卖豆腐的张大娘他们怎么说你的吗？闭嘴！总算。主人呐，刚才我是在故意激怒你啊，每次你生气力量就会变得特别大，你看锁具都坏了，而且张大娘他们都感谢您为他们出头呢。真的？我说一句谎话天打五雷轰。你主人你看连老天爷都在帮你呢。无心冒犯，无心冒犯。终于能出去了。老铁，你跑什么？算了，反正这家伙总能找回家的。这里是什么地方？无名小卒。莫非你要不要再查一下这个人的底细？恐怕明天我不是被天火宗杀了，就是被你们舍弃。但我天火宗是吃素的吗？他必须死。都逼我是吧？来呀！我要独镇万古，横渡星河。我叫夜雨，是个闯荡江湖的游侠。